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老马的历史哲学频道。近代哲学家 George Santayana 说过，如果不吸取历史的教训，我们就会受到历史的惩罚。请大家跟着我一起探索历史的涤荡和演变，帝王将相的更替，以及各个民族的进程。通过哲学，大家更能看清世界的纷纷扰扰，以及人性的善恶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大家记得点赞、订阅，也请设置好小铃铛，以便及时能收到我更新的视频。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讲一下历史吧。然后我们接着讲一下那个德国的体恤宰相俾斯麦 （Otto von Bismarck）。他呢是出生在1815年了，出生在 Schönhausen 萨克森那个州里面。他其实比马克思大3岁了哈，就在同一个年代，当时德国出很多人才啊。他的家族呢背景也是挺不错的，是央科家族。央科就是相当于是地主阶层了，家里有地的，但是在比较城市的郊外，就是他家里祖上呢传下的有一些土地了，还是不错的。至少是中产阶层嘛。然后在他17岁那年呢，就是1832年呢到33年，他也去了那个 University of Göttingen， 还记得吗？哥廷根大学，叔本华，上一次叔本华，看大家看一下叔本华那几集，也在那边读过，包括中国的季羡林在里面读过，都出很多人才的这个大学。他其实在他17岁的时候已经长到1米93左右了，就是他个子特别高，然后又很壮实，就小伙子长得特别不错了。他在大学里面其实是学的法律了，但是呢他根本都没好好学了，成天喝酒啦、打架啦、斗殴啦，他其中在这读的里面和别人私斗了那种26次，他自己受伤了1次而已，所以他的功夫挺高的啊，是个高手。他其实在期间呢认识了一个很好的朋友，住在一个宿舍的一个朋友，是美国的一个朋友，叫莫莉。这个朋友呢后来还以俾斯麦的那个原型，就是以他17岁、18岁那个时候的原型呢，回去美国写了个小说叫 Morton's Hope。 你看，可见当时的那个17、18岁的俾斯麦都已经很有魅力了，他非常有个人魅力的一个人。然后后来到1833年到1835年呢，这2年期间呢，这个莫尼还和俾斯麦又一起去到柏林大学去读。当然，在哥廷根大学读呢，俾斯麦其实没有好好读了，但他只是最后一分钟使劲读读读，勉强能过了。其实俾斯麦是个很聪明的人，但是他觉得读书呢有点很无聊了。柏林大学读也是一样啊，也是成天 party 啊、吃啊、喝啊、喝酒、斗殴啊，然后到最后几天。好好读就读，终于过了，就是考了一个法律的，相当于律师一个证书了，但是还需要去实习嘛。但是他其实呢在业余时间呢，他读了很多历史，读了哲学。他就是说不光是读法律的，他的副业反正读得挺好的，他历史、哲学、文学，他是非常博学多才的一个人。然后他读完这个柏林大学呢，不是拿到一个证书嘛，然后还需要去做实习嘛，要做实习生。然后他就去到一个阿肯去做一个见习生了，在那个律师所见习生呢，可是他又那个时候又花花公子。因为呢阿肯那个地方当时是一个旅游胜地了，很多英国人，很多英国的贵族跑去那边玩。然后他在这实习期间呢又认识了几个英国女孩，还去追人家，其中还有一个那个女孩呢是一个贵族的女孩了，跟人家去划船划了几个月没回来，这个时候把那个律师所搞烦了，给他开除了，说你这家伙怎么能够随便不请假就跑了呢。他被人家律师所踢出去之后呢，他就去当兵了，因为他的家族都是挺骄傲的一个家族了，他的家族他的爷爷辈的，他的太爷爷辈那些都和拿破仑打过仗啊，就那种很多军事上的历史了，所以他也去当兵。他当兵其实也是个预备役而已，他还不是正规军人啊。然后在1839年呢，也就是他24岁的时候呢，他的妈妈也是去世了，这个是对他打击挺大的，因为他的家里呢，他的爸爸不大会管账，是一个很稀里糊涂的一个人了，但他的妈妈呢挺精明的，挺会管理他那个庄园，就是小庄园了。然后他妈妈一去世，他的家里就一团糟了，所以他就不得不回家去帮他爸爸管理这些庄园。而且俾斯麦这个人也是挺精明的，他还挺会管理这些的。可是他当时想想看，他去学的大学都是学律师啊，读一些哲学啦、文学啦，突然间让他回家务农，他哪里会搞啊？养鸡、养鸭、养猪，他也慌了，他就赶紧报名当地的一个大学 Greifswald 那个大学去读农业，还特别好玩哈。他专门就学了 Soil Chemistry， 就学土壤的这种科学。土壤化学，结果呢还不出意料，他把他的庄园搞得特别好。就是那几年呢，其实周围其他的村庄都搞得不好，都是收成减啦，什么那些鸡要死、鸭要死的，是不是？他的庄园没问题，他搞得特别好，欣欣向荣，还发了个小财嘛。他是一个挺精明的一个人啊。其实他自己也去经常锻炼身体了，他骑马，他是一个很在别人眼里看来是个很奇怪的一个人，有点像那种美国的西部牛仔的感觉。他经常没事骑马就冲山上冲啊，就自己操练嘛。他自己洗他的回忆录呢，他说马上摔下来几十次，有几次肋骨都搭断了。这段时间他说起来在种田，但是呢他没有闲着，他继续读历史，
他把了欧洲整个历史读得特别通了。他最后他的那个私人秘书回忆说，他曾经讲几个小时不停的那些什么历史、什么事情、什么事情，讲五个小时不停，他一点错都没有，他特别厉害。所以你看，杰出的这种政治家，通常都是很通历史的啊。他当然当时还读一个斯宾诺莎的这个人，以后我有机会开一集讲斯宾诺莎，这是很出名的荷兰的一个大哲学家。1845年呢，30岁，他呢就和那个久安娜要订婚嘛。他当时订婚，那个久安娜人家才21岁的女孩嘛，人家那个家族是挺虔诚的一个家族。那个久安娜的爸爸是非常不愿意，说这小伙子成天神神叨叨的，成天像个牛仔一样的，哪里像个丈夫的样子啊？所以不想让他女儿嫁给他。然后呢，俾斯麦呢就挺好玩的，他就大冬天的过着河游泳游过去，向他的未来的岳丈啊说：“哎呀，我会很虔诚的，因为那个女孩家呢是 Lutheranism， 就是那个是马丁路德那个教嘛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以前的马丁路德那一系列啊，因为欧洲经过宗教革新，北边的欧洲呢是新教嘛，南部的欧洲呢还是天主教了，所以那个女方家呢是属于新教的，而且这个时候俾斯麦呢其实还没什么教，他家里就很随便的。”所以他就跟他的岳丈说，我以后会做一个虔诚的新教徒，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，做很多保障了。哎，最后那个岳父就被说服了，说好吧，把女儿嫁给他。当时就订婚了啊。德国的背景呢，德国还不是德国啊，德国是一个很多很多个州，当时有39个州，这个普鲁士呢是比较大的一个州了，是北边的，所以俾斯麦呢他在普鲁士那边嘛。你像南边的那些慕尼黑啊、巴伐利亚这些州啊、汉诺威尔啦，还有那些几个州都是天主教的，他们更偏向奥地利那边 Habsburg 那个家族嘛，他们跟北边的是看不合眼的，就是我们不是一家人。然后到1847年的时候呢，因为他毕竟读过法律嘛，他就被选作一个 Landtag 一个代表了。当时的欧洲的背景说，因为拿破仑不是1815年被打败嘛，就是很多皇室呢也搞一些议会的东西了，就是至少是一个表面的嘛，但实际上权力还是在皇权，在那个那些国王手里。但是1847年呢，德国也搞了一些就是大概那种议会选举一样的东西，然后俾斯麦呢就参加选举，他跑到另外一个地方去选举，还终于赢了，你知道吗？还赢了几十票，赢了当了议员。他因为是一个坚实的保皇派，他是挺讨厌这种议会的这种东西，但他去参加选举，他只是显得好玩，但他内心里面是挺讨厌这个议会的这种东西啊。他觉得这个议会会让皇帝的权力变得很小，而且他觉得普鲁士的荣光是在皇帝的身上嘛，他也通过帮助皇帝恢复以前的荣光。1847年呢，那个国王发了封信了，要求地方的议员们说来这边来开个会怎么样，然后俾斯麦说我不要去，我不去没什么意思，说去了是削弱皇权的东西，我才不要去了。然后呢，他另外一个朋友生病了，所以就让他俾斯麦说代替我去一下吧，他就说好吧，他就没办法去。去了之后呢，就有人发言了，说当年我们打败拿破仑呢，普鲁士不是说打败拿破仑之后呢我们会有一个议会吗？所以现在我们就来搞这个议会咯。当时那个俾斯麦听了就火冒三丈，说什么鬼，我们打败拿破仑是因为我们普鲁士人自己的尊严，我们不要让外国人来统治我们，有没有这个议会关我们什么事啊？我们一样可以打败拿破仑的嘛。所以他是很讨厌这种议会的东西。然后别人在那边继续吵呢，俾斯麦就拿了个报纸躺在地上看，安安静静看他了，也不管你们吵吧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讲一下大概欧洲那些背景啊。这个时候普鲁士的国王是叫 Frederick William 四世，他呢在1847年夏天的时候呢，他是想来收钱了，想收一些钱来建那个铁路，但是呢当时的那个德国那些议会叫戴尔，他不批那个钱，然后这个皇帝就有点着急了。其实皇帝的本心呢，他并不是说也是想搞议会，他是想让所谓的搞一个议会的形式呢，但这个议会里面的人呢都要是贵族，是贵族来一起在里面商量的，他不要让老百姓来，他还是这样的一个概念。然后这个威廉四世其实还蛮好玩的了，他是一个性格有点懦弱的了，但是他也为人还是不错的。他在1844年把那个科隆大教堂终于完工了嘛，然后他收税，想找这个议会帮他说，哎，帮我们收税了，我要建铁路，建铁路是好事嘛。但是那个议会的人不理他，说不行，不能收税，所以他没办法了，他就把这个大家给解散了，就把这个议会解散了。俾斯麦刚刚1847年不是开个会嘛，过了把瘾，然后就快解散了，我就回家了。回家呢他就结婚了嘛，因为之前和那个久安呢订婚了，现在不是结婚嘛，结婚他就去欧洲度蜜月。这段时间度蜜月呢，因为俾斯麦这个人很聪明啊，他度蜜月他就发现到欧洲其实已经变得很奇怪了，就是说很多问题了，就是那种工人阶层和资产阶级已经有很多分立了，这不是马克思讲的一些吗？然后到1848年就出现那个 revolution， 就1818年出现欧洲很多国家出现那个暴动啊，
这个时候记住，马克思很兴奋呐、啊。马克思在1848年不是出那个《共产党宣言》嘛，然后后来被法国踢走了嘛，踢去英国了。也是在1848年呢，首先是法国先来了一个革命。1848年的2月呢，法国那边就开始又造反了，把那个皇室给赶下去了，建立了那个 Republic， 建立了个共和国嘛，就叫第二共和国嘛。因为第一个是拿破仑弄的，拿破仑弄了之后，可是拿破仑后来自己称皇帝了，对不对？相当于也是没影了。然后这一次1848年呢，他们又把皇室推翻了，又造成一个 republic。但是这一次呢，它的轰动比较大，它影响到奥地利了。到1848年的3月份呢，奥地利那边本来有一个哥们儿，不是叫 Metternich， 这个人挺出名的。他当年不是那几个国家联合起来把拿破仑在1815年打败之后呢，这个人当时牵头搞了一个欧洲议会嘛，他就负责掌管那个奥地利那一带的事儿，就是好不容易把奥地利那个王国是凑合在一起了。因为当时的奥地利王国管的地方挺多的啊，像捷克啦、匈牙利啊，包括米兰、威尼斯，这些都是属于奥地利王国的嘞。然后3月份呢，奥地利这边开始搞骚乱了。其实匈牙利一哥们儿说，哎呀，我们要自己自治，我们不要听你啊奥地利的了。然后当时街上就很多轰动了，就乱套了。然后这个哥们儿 Metternich 这个人呢，你说胆小了，他就跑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要不跑就好了，本来没那么严重，他一跑反而更严重了。他一跑，哎，那捷克人一看，好，我们不会面，因为捷克以前是不会面嘛。他说我们也要独立，我们要自己自治。然后呢，米兰说我们也要自治，所以就奥地利这边乱套了。奥地利乱套呢，他这个当然影响到普鲁士这边嘛。普鲁士老百姓一看，哎，我们也来造反，我们也来向威廉四世来造反，说我们要更多权力，我们也要有议会啦什么啦。威廉四世这个时候呢，刚开始本意呢，他是想用部队来镇压这些老百姓，是镇压了一下，打死了几个人。然后这个威廉四世可能心肠比较软了，他马上说算了算了，不打了不打了。他把他部队说你们走你们走，不要镇压了。然后他的手下其他人呢都说，哎，皇帝你去另外一个城堡躲好不好，不要在柏林待着，因为柏林很危险。他说不要，我在这边跟老百姓一起，我们要建立一个共和国吧。这个威廉四世还蛮好玩的，他的弟弟呢还跑去英国了嘛。老百姓造反，这个威廉四世挺软的了，他把他的部队又撤走了走了，他就留下来跟老百姓在一起，就相当于是他是老百姓手上的人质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只是想让步，说好我们建立一个议会制了。这个时候俾斯麦不是在乡下啊，他就看报纸啊，看到这些情况他就急啊，心急如焚啊，他就说是搞什么鬼，这老百姓真是乱七八糟，想造反啊，我去保护皇帝。他呢就把他庄园里面的那些农民每个人发弹搞一些枪，来跟我一起去啊，我们去保护皇帝，我们去柏林保护皇帝。其实他的邻居呢还有一个人出来说，哎，俾斯麦搞什么鬼，人家皇帝搞议会就是为了把老百姓解放出来的，你为什么让这些老百姓去保护皇帝，让老百姓再遭殃。然后俾斯麦说，你跟我住嘴了，你再说我就射死你。他把手枪拿出来，他其实身上只有四个子弹了，把那个哥们给吓到了，他就带着农民浩浩荡荡想去柏林保卫皇帝。好，下集如何我们下一次分解，谢谢大家。